活着不好吗？我乃关公座下守山大臣，休得放肆！跟我来山顶挥挥！他这巨型散气之术，看着花里胡哨，实则不难掌握。这黑风怪学艺不精，去了趟南海也不见长进。他刚才的几番变化遗留了不少元气在此，正好小老儿收下来用。